2月26号，一条喜讯再次传遍生活在美的华人群体。根据美国交通部发布的最新指令，对2020年6月份的原指令进行第七次调整，自3月31号起，将允许中国航司直飞的中美往返客运航班从每周35班增加至50班。那么按照航权对等原则，美国航司每周执行的中美往返客运航班也将逐步增加至50班。双方共同增班后，中国航司、美国航司每周运营的中美往返航班合计将达到100班。这种大幅度的提升势必会直接把机票价格给打下来，真可谓是一举多得。大家回国的出发地选择也更为自由灵活，时间频次也更加充裕，同时也能享受到性价比极高的票价。根据航空 APP 航班管家发布的数据，2月份以来，中美往返航班量周度恢复率约为疫情前的 20.4% 至 21.8%。 待3月底再次增班后，中美往返航班有望恢复至疫情前水平的 28.4%。 虽然这个数据看起来依旧不高，但考虑到疫情后整体经济环境的低迷，往返中美的出行需求也会相对降低。鉴于此，本次的增航也能解决不少现如今航班数量捉襟见肘的问题。纵观以往的几次增航，本次的幅度是疫情以来提升最大的一次，每周往返航班总量达到了30班。根据历史数据，整个2020年中美往返航班总量从每周4班逐步增加至每周16班，增班幅度最大的一次是每周新增8班往返。2021年和2022年未发生过增班，一直按2020年8月份的容量运行。2023年中美往返航班先后增加三次，从5月份的每周24班往返增加至8月份的每周36班，再从8月份的每周36班往返增至9月份的每周48班往返。进入10月份，中美往返航班又宣布从每周48班扩容至每周70班，增班幅度最大的一次是每周新增22班往返，距离最新一次的增加30班都有一定的差距。美国交通部在指令中提到，此举是中美航班正常化的重要一步，以迎合2024年夏季运输高峰期，并期待与中方进一步合作。美国交通部还表示，继续增加中美直航符合公众利益，目的是使中美双方航空公司能够充分行使双边权利，保持中美航空公司之间的竞争平衡以及公平和平等的机会。根据指令，美国交通部要求中国国航、首都航空、中国东航、南方航空、海航控股、四川航空和厦门航空提交航班申请，同时这也符合2024年中国民航工作会议上提出的目标。1月4号，中国民航局在工作会议上表示，2024年国际客运市场将加速恢复，预计2024年底每周达到6000班左右，恢复至疫情前约 80%， 并且将落实中美元首会晤成果，推进中美直航航班大幅增加，推动优化签证和出入境政策，提高通关便利化水平，提升国际航班出入境效率。研究中美机票市场的专家北美票地指出，目前中美直航实际每周运行的有66个航班，其中美方31个，中方35个。待本轮增加后，中方到50个，美方预计还是31个，总数将突破80，但仍不到疫情前的 25%。 北美票地预测，考量不飞越俄罗斯领空的要求以及航司收益，美国西岸将是增班重点，洛杉矶和旧金山仍是航班增加的重要城市。最后我们来说一下大家关心的票价。根据最新的各大航司未来几个月票价的显示，三月底的增航的确引起了不少航线的票价下调，这其中还不乏一些热门的线路。比如就美国直飞中国大陆而言，洛杉矶至北京的 CA-988 将由三月份1031美金起的最低票价下调至760美金起，降幅将近30%。再比如达拉斯至上海的 AA-127将由3月份1169美金起的最低票价下调至947美金起的最低票价，也能直省200美金。还有纽约至北京的 CA-982 将由3月份的1100美金起的最低票价下调至926起的最低票价，也能替从纽约出发的旅客省下一笔机票开支。当然还有一些机票价格从现有数据来看不降反升，如在近期有回国计划的朋友不妨多关注一下，或许也可以调整起飞地来获得价格更合理的机票组合。比如同样为纽约出发，直飞上海的 MU588 3月份的最低票价还保持在1075美金的水平，
而到了四月份直接飙升至了1426美金起。这个价格如果采取转机策略，或许都可以直接拿下一张往返机票了。再比如旧金山至北京的 UA888， 三月最低机票价格为968美金，而到了四月份涨到了1193美金。这跟前文提到的洛杉矶至北京的 CA988 相比，足足贵了400多美金。恐怕住在湾区的朋友是不是可以考虑从洛杉矶出发回国了。好了，纵观本次增航，应该可以预示着中美直航大踏步恢复的一个开始。希望正如中美政府所承诺的那样，到了2024年底，中美航线能够恢复至疫情前的70-80%，这样的话就可以完全满足中美间游客的出行需求了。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，请关注、点赞并分享，下载 APP 解锁更多功能。我们下期再见哦。